各位好，欢迎收看午间30分，我是王爽。首先来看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在北京举行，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仪式上午举行，全国多地同步悼念。国足原主帅李铁一审获刑20年，本轮足坛反腐已有15人获刑。抢单外挂在棋手中风靡，黑灰产业链扰乱市场秩序，监管打击与惩治如何升级？来看新闻的详细内容。中央经济工作会议12月11号到12号在北京举行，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出席会议并发表重要讲话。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李强、赵乐际、王沪宁、蔡奇、丁薛祥、李希出席会议。习近平在重要讲话中总结2024年经济工作，分析当前经济形势，部署2025年经济工作。李强作总结讲话，对贯彻落实习近平总书记重要讲话精神，做好明年经济工作提出要求。会议强调，做好明年经济工作，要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全面贯彻落实党的20大和20届2中3中全会精神，坚持稳中求进工作总基调，完整准确全面贯彻新发展理念，加快构建新发展格局，扎实推动高质量发展，进一步全面深化改革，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建设现代化产业体系，更好统筹发展和安全，实施更加积极有为的宏观政策，扩大国内需求，推动科技创新和产业创新融合发展，稳住楼市股市，防范化解重点领域风险和外部冲击，稳定预期，激发活力，推动经济持续回升向好，不断提高人民生活水平，保持社会和谐稳定，高质量完成“十四五”规划目标任务，为实现“十五五”良好开局打牢基础。会议要求，明年要坚持稳中求进，以进促稳，守正创新，先立后破，系统集成，协同配合。要实施更加积极的财政政策，提高财政赤字率，增加发行超长期特别国债，增加地方政府专项债券发行使用，优化财政支出结构，兜牢基层3保底线。要实施适度宽松的货币政策，适时降准降息，保持流动性充裕，使社会融资规模、货币供应量增长同经济增长、价格总水平预期目标相匹配。要打好政策组合拳，把经济政策和非经济性政策统一纳入宏观政策取向一致性评估，提高政策整体效能。会议确定，明年要抓好以下重点任务：一是大力提振消费，提高投资效益，全方位扩大国内需求；二是以科技创新引领新质生产力发展，建设现代化产业体系，开展人工智能+行动，培育未来产业；三是发挥经济体制改革牵引作用，推动标志性改革举措落地见效，高质量完成国有企业改革深化提升行动，出台民营经济促进法，统筹推进财税体制改革，深化资本市场投融资综合改革。四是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稳外贸、稳外资，有序扩大自主开放和单边开放，稳步扩大制度性开放。五是有效防范化解重点领域风险，牢牢守住不发生系统性风险底线，持续用力推动房地产市场止跌回稳。六是统筹推进新型城镇化和乡村全面振兴，促进城乡融合发展。
7是加大区域战略实施力度，增强区域发展活力。8是协同推进降碳减污扩绿增长，加紧经济社会发展全面绿色转型。9是加大保障和改善民生力度，增强人民群众获得感、幸福感、安全感。会议指出，要全面贯彻明年经济工作的总体要求和政策取向，完成好明年经济工作重点任务，着力提振内需，特别是居民消费需求。会议强调，要加强党对经济工作的领导，强化正向激励，激发干事创业的内生动力。会议号召全党、全国、全社会要更加紧密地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认真落实会议各项部署，全面完成经济社会发展目标任务，以高质量发展的实际成效，全面推进强国建设、民族复兴伟业。来看新闻热搜榜。12月13号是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日。上午10点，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仪式在侵华日军南京大屠杀遇难同胞纪念馆举行。南京市各区全国抗战主题纪念博物馆同步举行悼念活动。现场庄严肃穆，国旗下半旗致哀。仪式开始，全场高唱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随后全场向南京大屠杀死难者默哀。南京全城拉响防空警报。礼兵缓缓行进，向死难者敬献花圈。现场，青少年代表还诵读和平宣言，社会各界代表撞响和平大钟，现场放飞3000余和平歌。当天，17处南京大屠杀遇难同胞从葬地、12个社区和6个爱国主义教育基地同步举行悼念活动。来自南京市机关企事业单位的代表、党员干部、学生和群众代表手捧白色菊花，向南京大屠杀死难者默哀。默哀结束后，在场人员依次走进从葬地，来到纪念碑前，将菊花缓缓放下，随后绕场一周，缅怀逝去的同胞。上午10时，沈阳918历史博物馆举行悼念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日活动。悼念仪式开始后，全体人员秉烛祈祷，低首肃立，为遇难同胞默哀1分钟，深切缅怀死难同胞。默哀毕，学生代表们高声朗诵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鼎铭文。这是当代学生们对于铭记历史、珍视和平发出的最真切的呐喊。随后，参加公祭日活动的社会各界代表向寓意着民族英烈、浩气长存的沃碑敬献蜡烛。他们表情肃穆，鞠躬致敬，低下身体，双手将蜡烛放在沃碑旁，以此来表达对死难者同胞的哀悼。在上海，淞沪抗战纪念馆与全国30家抗战类纪念馆同步举行南京大屠杀死难者国家公祭日悼念活动。在我的身后，社会各界人士正向先烈们敬献鲜花，共同缅怀惨遭日本侵略者杀戮的死难同胞，以及为中国人民抗日战争胜利献出生命的革命先烈。与此同时，人类的浩劫1937南京大屠杀史实展也在上海淞沪抗战纪念馆特别展出。展览分为8个部分，揭露了侵华日军骇人听闻的南京大屠杀暴行。今天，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大校就近期军事热点问题回答记者提问。据上海海事局公告，12月初对长江口一大型船舶深水航道进口实施交通管制。有分析认为，中国海军福建舰可能已完成第5次海试返回母港。对此，国防部表示，福建舰下部将逐步展开后续试验项目。福建舰开展相关试验是建造过程中的正常安排，下部还将根据航母建造进展情况，逐步展开
后续试验项目。台湾地区领导人赖清德近日过境美国夏威夷和关岛，解放军弃未发布任何举行军演的消息。台防务部门称，大陆已对沿海空域实施限制措施。近日，在台岛周边部署军舰的规模比以往都要大。台军已成立应变中心，将严密监控解放军动态，并保持高度警惕。有媒体关心此次解放军会不会进行演习，对此吴谦予以回应：兵无常势，水无常形，是否举行演习，何时举行演习，由我们根据自身需要和斗争形势自主决定。无论是否举行演习，解放军在打独促统方面不会缺席，不会手软。近期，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称，中方近日对前往后藤礁的非渔船开展攻击性行动。另据报道，菲海警多艘公务船企图侵闯黄岩岛被阻。菲海军司令称，已制定灰色地带策略，以应对中国船只在南海的行动。对此，吴谦表示，菲方领土范围由一系列国际条约确定，从未包括中国南沙群岛和黄岩岛，菲方对此是心知肚明的。中方态度清晰明确，挑衅加一分，反制强一步。如果执迷不悟，定将奉陪到底。公安部打击整治换钱党及衍生违法犯罪举措取得明显成效。在上午的发布会上，公安部介绍，今年5月以来，全国公安机关捣毁地下钱庄100余个，全链条摧毁了一批犯罪团伙。行动以来，公安部对16起重大案件挂牌督办，并依法查获，并向工作专班移交换钱党人员142名。各地共打掉263个涉嫌非法经营、组织偷越国边境、诈骗、非法拘禁等衍生犯罪团伙，捣毁地下钱庄100余个，查明涉案资金流水800余亿元。行动中，公安部组织相关省份开展5次集中抓捕行动，共抓获犯罪嫌疑人846名，破获了一批重大案件。其中，重庆公安机关破获邓某等人敲诈勒索案，查明该团伙自2015年以来，在澳门为赌客提供洗码换钱服务，对赌客实施非法拘禁、敲诈勒索、虚假诉讼等犯罪行为，查明涉案资金8400余万元。该团伙还公然将有关虚构借款欠条诉讼至重庆市璧山区人民法院，涉嫌虚假诉讼案件31件，涉案金额8400余万元，严重妨碍司法秩序。公安部相关负责人还表示，澳门打击不法赌博犯罪法已于10月29号正式生效，并将经营为赌博的不法汇兑立法入刑。这意味着澳门特别行政区在打击不法赌博行为方面迈出了坚实一步。今天上午，湖北省咸宁市中级人民法院对中国国家男子足球队原主教练李铁案公开宣判，李铁一审获刑，有期徒刑20年。上午的庭审仅持续了半个小时左右，李铁是被以受贿罪、行贿罪、单位行贿罪、非国家工作人员受贿罪对非国家工作人员行贿罪数罪并罚，判处有期徒刑20年。李铁的辩护人称，对于一审判决，李铁还未决定是否上诉。在庭审中，李铁情绪稳定。李铁1977年出生于辽宁省沈阳市，中国职业足球运动员，中国国家男子足球队原主教练。2022年11月，李铁涉嫌严重违法，接受中央纪委、国家监委驻国家体育总局纪检监察组和湖北省监委监察调查。2024年3月28号，湖北省咸宁市中级人民法院一审公开开庭审理本案。法庭上，咸宁市人民检察院指控，2019年至2021年，被告人李铁利用担任中国国家男子足球选拔队主教练、中国国家男子足球队主教练职务上的便利或者职权、地位形成的便利条件，为相关单位和个人在球员入选国家队、赢得比赛、签约俱乐部等事项上提供帮助。非法收受他人给予的人民币共计5089万余元。
2017年至2019年，李铁利用担任卓尔俱乐部总经理、主教练职务上的便利，为河北华夏幸福足球俱乐部有限公司在球员转会、赢得比赛等事项上提供帮助，先后收受华夏俱乐部给予的人民币共计2675万元。2015年至2019年，李铁先后在华夏俱乐部、卓尔俱乐部任职期间，为赢得比赛或获得有利比赛结果，与俱乐部负责人商定，请托其他足球俱乐部在比赛中配合或者消极比赛。华夏俱乐部、卓尔俱乐部给予相关人员钱款，共计折合人民币3905万余元。进入新闻放大镜，演唱会有黄牛用外挂软件抢票，但是各位听说过外卖骑手也开挂吗？近期抢单外挂在骑手群体当中迅速蔓延，使用外挂可以轻松地去筛选订单，比如说配送费30元以下的单子不接，取货距离3公里以上的单子排除，1秒之内自动刷新抢单10次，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来看报道。记者调查发现，对很多骑手来说，外卖抢单软件已不是新鲜事物。有外卖小哥透露，他和身边的骑手们都曾使用过。他要干一段时间才知道吧？他这个秒单呀，我们人的手是哪里那么快？所谓的秒单，指的是商家宣称使用了这种抢单软件之后，可以实现以毫秒级别的速度自动刷新、自动抢单。配送距离、单价、是否接受顺路单等各种参数都可以根据需求进行设置。它可以设定范围，设定比如说这个单价是多少，它这个取货离我距离有多远，就可以说我们可以用最短的时间去接到最多的单子。记者梳理发现，有骑手用外挂前，平均一天接40多单，每天收入200元左右；用外挂后，一天可以多接10几个好单，每天能多赚100多元。但不少没有使用外挂的骑手却表示，由于其他人使用程序抢单，导致不用外挂的人很难接到好单，这不合理也很不公平。饿了么、美团等多个平台表示，对外挂等黑灰产零容忍，对于使用外挂的骑手一经查实，永久封禁。让抢单从拼手速变成了拼技术的外挂软件，究竟来自于哪里呢？记者调查发现，美团、饿了么、顺丰、达达、滴滴等平台的抢单外挂目前是随处可见，销售入口藏在电商和社交媒体的评论区当中，最终引导到微信私域完成交易。可以说，各个新业态都在涌现类似的外挂产品。记者搜索电商平台或二手闲置交易平台发现，销售此类外挂软件的商家有很多，除直接安装在手机里的软件，还有外接设备。这种外接的比软件就更安全，然后我只要开始用了，然后它只要有单出来，让它就秒抢。根据刷新速度，此类抢单工具价格从几元到几百元不等，普通款1秒刷新1次，升级款1秒刷新6次，而最高配置1秒可以刷新50次。使用之后，单子多到接不完。这些产品中，既有一次性付费永久使用的，也有安装软件之后需按月付费的产品。每月收费一般在200元至300元不等，到期需要续费。记者联系到了江苏一个销售外卖抢单设备的商家，他称自己也跑外卖，手头各种外挂工具都有，号称刚刚安装上就可以回本一半。240一个月，你只要是市面上的能收到的我都有。我主推这个肯定是这个好用，我自己也在用，知道吧？我自己都用了快1年了吧，我现在还在外面跑单的。那么抢单外挂是否涉嫌违法呢？我们来听律师游云婷的观点。平台如果要去维权的话，可以依据2部法律。如果民事维权，它可以依据反不让竞争法，因为平台它提供的这样一个服务啊，它是一个正规的合法的服务。如果其他人去破坏它这个服务的话，那就涉嫌违反反不让竞争法。第2条维权路径呢是刑法上面，因为提供这样一种恶性比较大的外挂软件，实际上它是在入侵平台的计算机信息系统，所以实施这个外挂软件的人以及开发者，他们都涉嫌刑事犯罪。平台一旦出现了这种恶性的外挂，他不得不就用刑法来解决这个问题。外挂的开发者和运营者，他不被抓进去的话，那么平台每一次进行技术升级去封堵这个外挂软件，对方也会升级相应的技术，
这种情况下，大家道高一尺，魔高一丈，然后呢，平台的成本就越来越高，很多时候只能通过去报警进行刑事的追诉，才有可能去最终解决这个问题。尽管会受到法律的制裁，抢单外挂软件却仍然是受到追捧，有何深层次的原因呢？我们具体来看。记者调查发现外卖抢单外挂已经是形成了一条完整的产业链。位于上游的是撰写脚本的开发软件的开发者，位于中游的是负责销售的代理商，使用外挂软件的骑手则位于这条产业链的下游。这其中的每一个环节都能够从中获益。那不少骑手呢就表示，使用抢单外挂软件的目的很单纯，就是为了提高收入。接单是一门与时间赛跑的生意，如果说其他人用了外挂，自己不用的话，就会亏。想要挣到更多的钱，就得花更多的钱去购买进阶版本的外挂。那么对于软件开发者和销售者来说，获利更加的明显。事实上呢，软件开发商会拿走利润的大头，代理呢除了卖软件赚钱之外呢，还可以发展2级代理、3级代理来从中赚取代理费用。据不完全统计，这条黑色产业链的规模高达上百万元。不过呢，很多骑手并没有意识到外挂软件其实呢存在着很多的安全风险，可能会导致个人信息泄露、资金被骗等严重的后果。而为了逃避打击，这些软件的安装和使用正在变得更加的隐蔽和精细，甚至呢披上正版 APP 的包装，这也给平台和执法机构的追查造成了障碍。那么随着骑手群体的日益壮大，外挂软件产业链对于正规外卖快递行业的伤害也是日益明显。如何避免抢单软件扰乱市场，并且呢提高骑手的抢单质量？我们继续来听律师尤云婷的观点。这种外卖的外挂对外卖员造成的影响就是劣币驱逐良币，谁老实的谁吃亏，最后所有的人都不得不用上了这样一些外挂软件。实际上外挂问题不仅仅存在于外卖平台，网约车平台、快递平台也有类似的问题。因为平台的派单它是通过算法的，而算法它不会一直是非常的公平就可能会有这些外挂的开发人员钻这个空子，去诱惑从业人员使用外挂。这些外挂很多都是通过灰产形式存在的。对于这样一些新兴领域出现的问题，警方的处理也是比较谨慎的，可能警方需要一定时间的研究。这样一些外挂它的产业链的链条也比较长，你要破获这样一个外挂的链条的话，对于警方来说它也要投入很多的警力。所以我觉得就是说，平台也要不停的完善算法，鼓励这样一些从业人员不要再去使用这样一些外挂，同时呢再进行打击，才能够把这个全行业比较受困扰的问题来进行解决。好的，谢谢尤律师的分析。骑手的权益要保障，破除恶性竞争、打击黑产链条只是第一步，解决系统层面的问题，外卖行业和主管部门还需要结合技术突破、管理策略和治理路径、制度保障等多方去入手破解，别让小哥们陷在了算法系统里。国际方面，我们首先来关注叙利亚局势。沙姆解放组织领导人朱拉尼发表声明说，将与国际组织开展合作，确保可能存放化学武器地点的安全。与此同时，会遣散阿萨德政权时期的安全部队，组建一个技术官僚主导的政府。朱拉尼表示，目前的叙利亚过渡政府将执政到明年3月，随后将组建一个技术官僚为主导的政府。叙利亚过渡政府昨天发表声明说，感谢埃及、伊拉克、沙特阿拉伯、阿联酋、约旦、阿曼、巴林和意大利恢复驻叙外交使团工作。过渡政府还收到了卡塔尔和土耳其关于重新开放驻叙使馆的承诺。鉴于叙利亚当前局势，欧洲多国已经宣布暂停处理叙利亚人的避难申请，理由包括暂时无法评估避难的必要性等。在这个前提之下，一些叙利亚移民开始考虑自己今后的去向问题。Wir wollen nach Syrien zurückgehen, aber wir müssen jetzt ein bisschen warten und wir müssen gucken, was es passiert und so. Und wenn es richtig 100% sicher, dann wir fahren alles nach Syrien und wieder anbauen. 在土耳其边境，连日来已经有大批叙利亚人陆续返乡。韩国执政党国民力量党前党鞭邱庆浩近日因戒严风波和弹劾事态陷入混乱等因素引咎辞职。昨天，同党派的议员全信东当选新任党鞭。
国民力量党当天在国会大楼举行党编选举，被认为是亲尹锡悦派议员的全信东凭借过半得票数当选新任党编。当选后，全信东表示将召开议员大会，商讨是否对国民力量党反对弹劾总统尹锡悦的方针作出调整。 탄핵보다 무거운 것이 분열입니다. 그 분열을 막기 위해 저는 이 자리에 나왔습니다. 당의 화합을 약속합니다. 昨天，包括共同民主党在内的6家在野党再次向国会提交针对尹锡悦的弹劾动议案，预计国会将于明天下午就此进行第2次投票。目前，执政党国民力量党内已经有7名议员公开表示支持弹劾总统。韩国国会共有300个席位，总统弹劾案若想获得通过，需要至少2/3的议员，也就是200人投赞成票。 目前，韩国在野党有192个席位，加上执政党这7张赞成票，预期票数已达199票。也就是说，弹劾案距离通过已经近在咫尺。好了，各位，今天节目就到这儿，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再见。